杯子。拍个照片吗？美女，美女，可以跟他拍张照吗？没事，还多着呢。哎，漂亮！走这边了，边走边看。 你拍照清楚看就行。再次感谢各位亲爱的游客朋友们关注秦腔，关注我们陕西本土的特色文化。本场演出结束，下一场演出将在10:40献给大家，祝大家旅途愉快，谢谢。 还有四大司法呀！可以吧，我来给你。这糖真的挺好看的。关心着你，夜色不会近，不远离。上面的回忆在满天飞行，送你的白色玫瑰在秋天的花季凋零。不一样，在雪地上回忆的很安静。轻轻地，我黑色的大衣想温暖你，眼前冰冷的回忆，走过了生命。是终于过去，我在空空的墓地，老去风还爱你。会唱吗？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逝去的爱情，感念风一样的声音，轻轻的拥抱你，笑着牵绊着温情，忘记了思念跟伤心，你埋葬的地方将有你，为你弹奏肖邦的夜曲，纪念我逝去的爱情，而我为你一生埋名在月光下弹琴，对你需要的感应。